突然下超大的雨，小叔，叔叔啊，小叔，躲起来啦！下大雨哎，叔叔啊，他在那边泡水，泡到一半，突然雨超大。小叔，你在淋雨哦？来了哦，红队超开心，大家看，他们超喜欢下雨的。叔叔不喜欢下雨，躲起来，叔叔。他怎么好像被雨淋到都懵掉了？叔叔你傻了哦，雨下一个傻掉了，赶快躲起来，躲起来，躲起来！哦，好大，你赶快躲起来哦。我去把它抱回去啊。